能浪费食材。不要嬉戏，不要嬉戏哦。那现在呢？好了，入可以了。哇，这个青酱是我最好奇。再，增加一半，不要急，再来，OK，哇，太多了。哇，怎么办？要捞出来吗？不要急。还可以，就颜色的涂料，颜色的涂料。哎，蛮香的哎，好香先打一些，所以咸味够了是不是？还不够，够了，不可能够。好吗？好了，盐巴是用撒的，用抓的，哎，抓太多了。这样。对，用抓就是稍慢慢撒，半斤左右就好。好了，是不是要洗肾？慢慢再加。刚刚抓了一大把哎。不要抓，本身就够。哎，吓死我！这桶盐不用钱，人家相互选手。狂吃。对啊，好啊，跟鱼结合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感觉好好吃，哎，有点像炖饭哎。有点像。有点像炖饭。你要用这么小的锅子哦，对啊，大一点或者浅一点。不要，就这样。啊，时间来挤哦。我把太大口了，要盖着吗？啊，盖一下哈。味道够吗？不错，对啊，它真的很好吃哎。闻起来比较感人。真的吗？哪有？盖肉而且很漂亮哎，我没有煮过那么漂亮的一道菜，比较难的艺人一样漂亮。现场还有30秒。那关火吗？不要。等一下关。还是要不要下面有那个发锅的感觉啊？对，有点像做一些进去就好。有点焦香味。对，其他的也不要大加在上面。偏甜，天哪，我都饿了。很明显的。还是焦，好两因为那个甜的话可以把它辣。面快好了。对，而且我对，而且有香味，对。自然的甜。对。我觉得你可以把骨头挑掉，肉先剥进去。用力拌它。我很喜欢，有点偏甜，但我很喜欢。啊，我哪够啊？哎，EP60，不要急，来这边切花进去拌2下，让它有颜色出来。你这段指定食材意大利面，倒过来吗？对，好多那就盖过来。来上桌看看谁获胜了。我们先从这儿开始，好，好不好？这个好像是农家菜一样。对。哇，这香味真的好哎。好香啊！哇，泰国味。太妙了吧！好涮嘴哦！太好吃了嘛！我早会煮这道菜，我早嫁出去了，对不对？也太好吃了吧！孩儿哦。哇！你从去了喜马拉雅山，你确定没有高山症吗？到现在都还没好。对面的，这是你们的，叫做我们比较重口味一点点。香辣鳕鱼意大利面，来。谢谢。好奇妙，味道。也好特别哦。鱼很好吃。两边的主厨针对创意跟它的整体构想，谁的味蕾被征服了？准备举牌，第一阶段获胜的是1、2、30分。詹姆斯为什么投到这里？因为两边的味道都做得很好，所以味道我没有办法去评，我只能从形体上。但现在这样乍看你不会认为它是意大利面，但是你吃的时候，哦，它是意大利面。那这边一看是意大利面，那稍微这边创意多一点点，所以我选择这边。阿迪斯给了你们肯定，为什么？这个味道耐吃，这个味道耐吃，单一的就是咸香辣，这个没话好讲。恭喜第一阶段两边不分高下。恭喜欣赏。满分宣誓就靠下一关了，下一关有不同的考验，指定菜。瓶瓶罐罐之一鱼两吃，接下来是一条鱼必须要有2种吃法，对，了解吧？然后也是搭配瓶瓶靠罐罐，的就是你的瓶瓶罐罐，瓶瓶罐罐之一鱼两吃，9位。我刚才瞄了一下，这条鱼要呈现又不一样，又可以帮你清冰箱。我看到你有韩式辣酱和苹果，有苹果，我们就做一个变化性。鱼肉部分，等一下把它取起来，到时候做韩式的一个焗烤。用我的酱跟苹果就可以做韩式的焗烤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做一道呢青酱鱼柳。
然后在一半呢，跟那边说有一个韩国的那个寿司，对不对？我们就韩风的干烧鱼。韩风干烧鱼。我刚刚有看到你那边有一些什么枸杞啊，或者什么红枣，是不是？你要做有点中式，就是有点中式口味的哦，然后去烧，用那个甜度把它烧出来。我从来没有想过鱼可以这样子做哎。干到剩下的牛肉，现在做那个牛肉香，对，加进去。我们真的做得出来。我们是一个比较养生的，一个比较年轻的，是老的、年轻的都吃得到。吴秉承信誓旦旦哦，这阶段的一鱼两吃，两组人马会怎么对抗嘞？瓶瓶罐罐一鱼两吃。好，这是你们从冰箱找出的瓶瓶罐罐。对，化包剂，化包剂，这个家里也很常会出现。用的还是西罗名产，对啊，这跟鱼应该很搭。酒酿，酒酿，韩式辣椒酱，韩式辣酱。开心什么？我为你介绍，我为你介绍啊。好，哪两吃？第一次来做一个韩式焗烤海无锅，这个韩式焗烤，听起来感觉很厉害无锅式的。组合嘛，还有海扁，对方就要用海无锅。你不要这样讲好不好？他这边也有原来是这个含我义哦们今天用海无锅，你难怪你刚刚这个标题想得很快。没有，我又没有说焗烤锅主义。我烤不进去吧？另外一吃呢红烧酒酿煨黑雕，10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哎，也不知道拿什么，还可以去冰箱拿哦。当时是盐对不对？家里还有冷冻蔬菜啊。有，是熟的吧？对啊，放进去。吴师傅，我们全下喽。你也没多少啊，怎么一点点不全下干嘛？还是气势那么大呀？对啊，拜托他们又没看到，你们不要这边。哎，这真的是清冰箱哎，把剩下的都倒一倒。你那个鱼怎么处理啊？鱼的部分我这边把它就是留一边的鱼肉，你一定要带一边去掉。对，两吃，因为是两吃。所以把2片鱼肉分开煮。那焗烤部分里面不要有骨头，因为你是挖着吃的。哦， OK， 还是有一些血，要把它剔掉。还有刺儿嘞。买鱼回来一定要请他弄好，不然在家自己怎么弄？哇！我这个苹果烂掉嘞。啊，对。而且你这个放多久啊？这个我们没有要煮，没有关系。都重掉了啦！这个因为他年纪大了。我的妈，这放太久了吧？鱼肉这边处理的是变成鱼条的鱼柳。鱼丁。鱼丁，对，因为等一下他会拌那个韩式辣酱跟快要烂掉的。烂掉，连苹果的皮都皱的。我们家水果很老，你们不可以排斥老人。你真的是请我们来帮你吃冰箱的哦。很符合主题呢，没有骗通告。好，来看看隔壁，来这边请。马祖啊，这边哪两吃啊？那个同样是海无锅，用了2只。什么东西？一个青酱鱼柳。青酱鱼柳，对，用这个两这一瓶青酱，还有牛奶下一做，然后这个炸酥了。这算不是你陌生的调味料啊？哎，对啊，都是讲真的，今天对我真的是蛮大的。它里面没有川味的调味料吗？没有哎，都是泰国的，对。那没有关系啊，香料王国里面并没有包含四川的。对。那另外一道呢？那没有关系，下一道呢就是那个我们韩风的干烧鱼。韩风干烧鱼 ，barbecue 的酱料，对，然后呢，再加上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是这是什么？对，孜然辣椒酱，还有这个辣椒，下一做调配，鱼肉里面呢加一点点的酒进来，好，加一点酒，一点，然后呢盐巴够吗？好，一点，番茄这样够了，然后加一点盐巴，时间剩下7分钟，盐巴一点，7分钟，好，它要炸，把它炸酥哈。好，哎呦，有一颗头哎。然后这个牛肉不够，牛肉再2倍量，好，再2倍的量啊，那得赶快。牛肉给谁的？我要用鱼，你来切牛肉。好，慢慢放。哎，不错了，佑丽，你火候抓的挺准的。哎，放在不同的位置。会开了，会开了，分开了，去吧。去吧，去什么？去，好害怕，东西丢的比较快。不用怕，好害怕哦。你3铁都去跑了，你还怕？我们是油锅嘛。上了刀山，还没有下雨。痛嘛，对啊，沙漠都去跑了，也可以用。要拉姐。好，拉姐。这个那我们到隔壁走一走。来拉起来。其实你就
度转过来就是这样子的。其实没有特别想，它真的太软。大概就是你想的那样。来表妹来，表妹来，来，苹果片把它排一圈。哎呦，那个韩式酱里面有什么调味吗？目前就是一些冷冻蔬菜，那冷冻蔬菜有加点盐巴去烫，那鱼也烫了，鱼等下可以拌进去。你烫完了？哦，太厚，就拨到旁边来。好来，把那后面那个鱼丁，那边有个鱼丁，烫好的鱼丁。好，软啊！把它叠起来。你就别那么软啊！不用那么软。来，过进来。来，小心啊，水不要进去哦，水不要进去，来，小心拿一双筷子，用捞的，啊，不要让鱼破掉。好，然后酱料把它拌均匀。哦，粉的。动作快！还有什么？还有5分钟。等等，阿军是要教你延长罐头保存法，和一鱼两吃，让两队陷入慌乱。有味道吗？好咸哦，很咸啊！对不起，赶快打开，是味道吗？哎，我用汤匙。郭师傅，这个放完勾芡就好了，是不是？不要太早了。就把它这样倒到这个里面来，全部。没有，不要激动。你有大概50cc 左右。这么多，大拇指打开。好，给。这么多酒哦，红枣酒酿，把你们迷惑住。那旁边就一堆有没有？你随身带个毛刷子来把它刷一刷。身为一个专业主厨，就是要随身带个毛刷子。整个刷到底了，就倒一点油进来。哇，油覆盖在上面的话，又产生另外一个绝缘。对，其实说你在真的好高级，你还帮我签名，那罐我都不打开了。更多精彩的清冰箱料理赛，千万别走开哟！